助生喜欢没苦硬吃，军训太热，我自掏腰包请同学们喝冰镇可乐。他跳出来说我扰乱军训秩序，38度的高温天气，我在寝室开空调，他二话不说把空调关了，说我不懂节约资源。闻言，我当即给老爸打电话，停止对他的资助。这么喜欢吃苦是吧？从今往后我让你吃个够。站一上午的军姿，我都累成狗了。同学，你可真是天选之子，那个位置刚好在树荫下，不用站在38度的阳光下暴晒。嘿嘿，一个人站在树荫下确实挺不好意思的。这样吧，我自掏腰包请大家喝冰可乐。我抱着一整箱冰镇可乐出现在队伍前面，同学们瞬间来了精神，很快就被疯抢一空。这时一个女生挤进了人堆，她先是把我们每个人都看了一遍，最后把目光落在我的身上。我看她手里空空，笑着把可乐递给她。同学，你没拿可乐吗？这瓶更冰一些，给你吧。若若，我知道你家境好，但叔叔的钱不是大风刮来的，你应该体谅父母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挥霍。更何况学校安排军训本来就是为了磨练我们的意志，你这么做是在扰乱秩序。大家都是新生，开学第一天就是军训，所有人都互不相识，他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我叫柳如烟，来自偏远小镇，和你们这些从小娇生惯养的女孩子不一样。我是一个小镇做题家，学校安排军训的目的是为了锻炼你们吃苦耐劳的能力。大家不过站了一个上午的军姿，就开始喊苦、喝冰水，你们就是太娇气了，一点都不知道赚钱有多难。柳如烟这个名字很耳熟，我盯着她看了好一会儿，终于把她的脸和老爸资助的贫困生匹配上。柳如烟一席话下来，同学们纷纷埋头盯着手里的可乐，想喝又不好意思喝。她说的话也不全无道理，可是明明有条件避免那些没必要的苦。我们不否定苦难，但也没必要歌颂苦难吧。情况不一样，咱们不要以偏概全。你看其他方阵好多同学都中暑了，我们方阵还没有出现这个情况，能预防就预防，教官也没说不让喝水。我拧开瓶盖，让同学们别有心理负担。谁知柳如烟直接上手把瓶子抢走，拧上瓶盖，然后扔回纸箱子。刚才你去买水的时候，教官把我选为了方阵班长。从现在开始，教官休息的时候，方阵里的所有人都必须听我的话，包括什么时候喝水，什么时候上厕所。我的心里顿时涌上一股火，同学们很无语，但又想着柳如烟是教官选出来的班长，所以都选择了忍。从现在开始，休息的时候所有人不准离开队伍，上厕所只能一个一个去，喝水只能喝自己带的白水。我知道你们心里有怨气，但这是为了锻炼你们的意志力。军训不过短短2周的时间，如果连这点苦都吃不下，毕业后你们也只会成为让人瞧不起的啃老族。我爸妈乐意让我啃，我家有钱，我为什么不能啃？你这个想法简直就是吸血鬼，你好意思吗？我看你白白净净的，一看就是没吃过苦的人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就单独站在队伍外面训练，好好体验一下吃苦的滋味。那个女生刚想反驳，结果教官来了。柳如烟歪曲事实，说那个女生不满她当班长。教官的怒火瞬间窜了上来，将她单独拎出队伍。整整1上午，那个女生单独在队伍外站军姿。我心里不甘，主动喊了报告，将刚才的事情从头到尾重新陈述了一遍，最终免了那个女生的责罚。我买的可乐也如愿发放给了所有人。大家拿着可乐回到自己位置上之后，柳如烟默默走到纸箱子前，拿走了最后一瓶。我俩视线对上，觉得有点可笑，但也没多说什么，反倒是柳如烟端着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。我是看这瓶可乐没人要，放在那里也是浪费。我不像你们一样家庭阔绰，一瓶3块5的可乐对你们来说可能算不上什么，但对我来说，每一分钱都来之不易。我家有钱，难不成还成了我的罪过？他这已经不是有苦硬吃的老派思想了，而是已经上升到了仇富心理。3块5对我来说确实算不上什么，他穷不了我，也富不了你。但现在我就是不想让你喝我花了3块5买来的水。你既然看不起我们这些肆意浪费的行为，就不要委屈自己替我节省了。若若，我知道你是有钱人，看不起我们这些穷人，但你实在没必要当众羞辱我。我刚才已经说了，我并不想喝你买的可乐，我只是觉得放在那里浪费。叔叔从我高中就开始资助我，直到我考上大学。我很感激你们家对我的帮助，但这并不意味着你可以随意侮辱我。我什么时候侮辱你了？难道不是你一直在没事找事吗？在柳如烟微红的双眼的注视下，我把纸箱子里的可乐递给了正在扫操场的阿姨。晚上分配寝室，我、柳如烟、张科还有今天那个受罚的女生被分在一个寝室。她的名字叫宋佳。张科的胳膊打着石膏，不用军训，教官只给了我们10分钟收拾东西的时间。我们个个满头大汗的收拾行李。张科贴心的帮我们打开空调，结果柳如烟又开始了她的骚操作，二话不说就把空调关了，还把阳台上的玻璃门打开，热气重新钻进寝室。好不容易降下来的温度瞬间飙升回到原点。我不是不让你们吹空调，只是大家都刚训练完，立马吹空调对身体不好，把空调关了还能节约电费呢。我们还年轻，正是应该吃苦的时候，别老想着享福。年轻的时候多吃苦，以后老了才能安心享福。那
哪有人一辈子都舒坦的？